叫什么名字啊？这叫什么山药什么？山药什么？什么名字啊？这叫什么从容？啊，从容，山药从容是吧？啊，这里面的料哇，好香的，它是山药做的，山药泥做的，山药红的呢是那个草莓汁，然后呢它里面呢最香的什么？里面还有那个里面还有松子、松仁呢。啊，这个很好吃的，然后呢你吃下去的时候呢，里面那个就是酸酸甜甜的，啊，因为草莓嘛，草莓汁嘛。blueberry 的。哎，然后呢里面哦什么蓝莓是吧？蓝莓汁对，蓝莓汁。酸酸甜甜很好吃的，然后下面呢里面呢还能吃到一些松子仁呢，所以呢就满嘴的清香啊，然后还有很多反正很香的清香松子香，加上山药里面还有点牛奶，山药里面还放了一些牛奶奶露，这个 是精工制作，可好了，好吃。这个呢这是最好吃，为什么呢？它是因为什么呢？它甜度刚刚好，就甜品呢，做的甜度呢刚刚好的话呢，就挺难的。我觉得它偏甜。没有，我觉得刚好，我觉得刚好，这个甜度刚好。反正甜品要做到甜度刚刚好，挺难的，是吧？好吃啊，啊，这个酸酸甜甜的，可好吃了，啊，也不会太甜，是吧？好吃。